Hello，大家好，我是胖鼠君。这节课咱们来讲汽车轮胎的这个漂移的痕迹哈。首先，咱们需要把漂移用到的粒子的贴图导进来啊，需要新建文件夹啊，不要忘记整理啊。我这里新建完了，漂移素材啊导进来，然后还有轮胎印的纹理啊，把这两张贴图导进来。好，然后咱们把它关掉。好，右键新建材质。车胎印记，然后打开这个材质，把这两张漂移纹理拖进来，拖进来之后，这里连接，这里连接，然后 A 连接不透明，把它改为延迟贴花和半透明，然后应用保存一下。好，你看到这里已经显示出来，咱们放出来看看效果啊，看到吧？是可以的，可以的啊。然后呢，再右键新建一个这个粒子系统旧版，然后这里是粒子烟雾，再右键新建一个材质啊，粒子材质粒子烟雾材质，然后咱们打开这个粒子烟雾材质，把咱们这张粒子贴图拖进来，这样，然后这个不透明度把它直接改为半透明。半透明之后呢，咱不能看拖进来。看到文明之后，你会看到这儿有点黑，是吧？咱们给它这里加一个添加，添加之后你看它白了，对吧？哎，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应用保存一下，然后把它关掉，打开粒子烟雾这个咱们新建的这个发射器啊，然后点击发射器，必须这里把它改为咱们刚创建的这个粒子材质，你可以直接拖进来。拖进来之后，把这里屏幕对齐方向改为朝向摄像机位置，这样你在旋转的时候，就是它会一直朝向用正面朝向摄像机啊，然后底下往下拉，这里有一个发射器时长使用范围勾选，然后这里选择1啊，这里就是1秒，它就只发射1秒的东西，看到吧？啊，然后还有往下倒，这里有一个子 UV，把它改成线性，然后把它们这里是880，为什么改成880呢？因为咱们这个打开这个贴图，正面是8，这面是8啊，纵向、横向都是8，然后就改成880。然后你可以在生成中找到这里有一个缩放比率，有一个比率缩放啊，然后这里还有爆发啊等等，咱们找到这里有一个比率缩放，这里改数值改大一点啊，让它变大一点。呃，这里改不改都行哈。来15吧，15就够了应该。然后咱们在生命周期这里，是，给它改一个0.2到0.6，哎，要这种效果。然后找到一个初始大小，把它变大一点儿，改成50、50、50啊，变大了一点儿。初始速度，咱们可以控制它一开始的时候的方向，这是 Z 轴100，它就正向 Z 轴啊。比如说你需要它向X 轴来50，它就会向 X 轴偏一点儿，知道吧？X 轴100啊，这样应该 X 轴-100是不是对的啊？咱们升-100，然后生命内颜色有一个生命内透明度，啊，然后咱们把这个外部这里。呃，这里改成0.4，00
底下也一样啊，0.4。然后咱们右键这里有一个尺寸，大小随生命，大小随生命。然后咱们把这里面，在这里有一个外部，把这个增大，具体增多大，咱们看自己啊。好，咱们现在可以拖出来看一下效果。拖出来只会一次啊。现在好像还可以了。那咱们先这样啊，咱们把它进行。然后咱们下一步打开汽车蓝图，汽车蓝图之后，咱们之前不是用函数做替换轮毂吗？咱们这次用红来做一个刹车印啊，轮胎印，轮胎印，轮胎印。然后在输出这里，咱们给它添加输出。第一个是开始执行，然后第二个是一个骨骼名称，然后第三个是浮点数啊，就是角度，咱们会用角度来控制对应的骨骼来进行它的这个就是比如说咱们左前轮进行了漂移会产生，然后它就根据它左前轮的角度产生这个漂移的痕迹啊。正常情况是4个轮都产生的啊，我只是这么打个比方。这里是结束执行，然后再开始执行。这里首先咱们要来一个分支啊，第一步咱们需要先判断它是不是已经启动了，对吧？汽车如果已经启动了，咱们再给它进行下一步啊。如果没启动了，它就自然也就不产生这个效果，对吧？启动了之后，然后从这里，先从这里拖出来一个，然后获取插槽，获取插槽骨骼获取插槽位置，然后这里有一个骨骼名称，给它连接过来。然后你通过这里获取的插槽位置呢，可以获得它的获取点处的物理线性速度啊。然后这个咱们先往上拖一点，就是如果启动了可以获取啊，这个不用填，然后这里获取插槽变换，然后获取它的线性速度之后，速度咱们本质上得到的是一个它的向量，然后通过这个向量来一个反转变换方向啊，这里有一个变换，反转它的变换方向之后呢，咱们再进行规格化，咱们需要先把它规格化一下。一会儿我给你们，如果不懂的话，一会儿我给你们单独解释咱们每个节点的作用哈，这里来个 DOT 点乘积啊，点乘积之后呢，咱们需要给它来一个创建向量，y 轴给它创建一个1。为什么 y 轴创建1？因为咱们默认的汽车是在 x 轴方向进行行驶的，看到吧 ？y 轴是横的，所以咱们需要在 y 轴给它创建一个1，然后给它来一个点乘积之后，需要把它转化为角度，需要反余弦啊，反余弦给它转化成角度，然后减去90度。减去90度，得到它的一个夹角，得到夹角之后，把它一个绝对值。这时候呢，咱们就，我先给你们解释一下这个吧。咱们首先获得了它的骨骼的位置，这样给你们画个图，这是之前画的，我感觉画的不太好，我再给你们画一遍吧。然后，第一步，
这个笔刷有点小。我给你们解释一下，现在咱们求出来这是什么东西啊？求出来什么东西？咱们首先，咱们这里，比如说这里是一个汽车，这里是四个轮子，这里是四个轮子，这儿后备箱这里是啊，后门儿，假设这就是一个汽车虽然画的有点像虫子，然后咱们现在默认它假设它是向这方向行驶的，然后咱们比如说要求出这根骨骼的这个骨骼的向这方向行驶的这个向量，或者说它的位置方向向量因为可以代表方向嘛，咱们就是求出它的得到它的这个方向，得到这个方向之后，咱们又用这个也要连下来这个也要连下来。又用这根骨骼，来得到了它的反向，对吧？反转方向，当前的变换，它就是正在场景中的一个变形。当然，如果它没有，就是说前轮的话会左右拐，对吧？如果说它拐了，你就得到它的或者拐或者没拐没拐，这默认就是没拐的那个数值，然后得到它的反向，就是准确的来讲，就是为了得到它的反方向。得到它的反方向之后，咱们这个规格化就是把它变成了一个矢量的数值吧，你可以理解为，然后通过点乘积函数这是创建了一个 y 轴，对吧？咱们这里是 x 轴，对吧？这里 y 轴通过它来得到它的这个夹角，然后为什么减90呢？减90就是为了得到它这个角这个角。这样得到它这个角，得到这个角之后，咱们才能进行下一步现在咱们已经得到这个角了，对吧？已经得到这个角了，这两个角了。然后咱们接着往下连，得到这个角之后，咱们需要给它限制，叫在范围中，就是咱们需要让它在这个范围中的时候，哪个范围呢？就是这里是一个最小的数值，这就是咱们角度用的，咱们用来最小的数值来控制它。为了得到一个，就是咱们在很多汽车游戏里，你拐的角度过大也会产生漂移，对吧？不是说你只有踩刹车才会产生漂移，这个就是为了让它在多少角度才能产生漂移，用的然后这里咱们先给它备注一下吧。C 通过呃车轮方向求出计算得出反方向，然后求出夹角，求出夹角，求出夹角。这里我写的比较简单，这样吧，我把我之前写的这个给你们复制过来，这样可能你们看的比较清楚。就是通过骨骼的位置得到此骨骼当前的速度方向然后通过骨骼的变换控制速度方向，并转化为局部坐标进行反转，这里进行反转，然后规格化后，通过点乘积函数算出轮胎印的夹角浮点数，然后这个返回弦就是为了把夹角浮点数转化为一个角度的度数，然后角度度数再减90得到它一个夹角。这里是为了把这个角度咱们无法判断它减了90之后是钝角还是锐角，对吧？然后咱们这里可以再给它加一个咱们摆这样，再加一个因无法判断角度转换之后，让我还是复制一下我之前写的吧。因无法
因无法复制啊，因无法判断角度是钝角还是锐角，所以我们通过绝对值将其限制到范围内即可。同时还可以通过最小值来控制车轮在偏转什么角度时出发啊。然后光有这个出发还不行，因为咱们现在只是有偏转了，还没有得到它是否有速度，对吧？啊，没有速度，车没有动，咱们当然不能产生轮胎印了。咱们再获取速度，获取速度啊！现在获取速度，获取的是咱们当前的这个汽车蓝图的这个速度，然后把这个速度在制作之前都给它绝对正值一下啊，然后绝对正值之后，咱们要判断它的是不是大于这个值呢？根据你的需求来设定啊，根据你的需求来设定。那比如说我呢，我觉得它大于100、200，大于200的时候吧，假设它大于200的时候，大于200的时候，我就让它为是，对吧？就是可以把它们 OR 布尔奥布尔什么意思？就是这三个有一个能达成的，这里就输出是啊，同时都不能达成，这里输出的才是否啊，才是否。然后这里 end 布尔之前我讲过，这两个都为是才能从这里输出是，对吧？然后现在咱们只是把它的一部分做出来，咱们还要给它做烧胎的一个效果啊，烧胎，因为轮胎在前头有遮挡物的时候，或者说咱们漂移的时候起步会一般情况会有一个烧胎的情况啊，突出咱们这个车速转速的快啊，转速快，然后咱们从这里连接，呃，来一个分支，首先咱们先来一个分支，呃，分支这里可以出来一个判断它是否有烧胎，这样是否正在烧胎。一会儿咱们出去啊，因为烧胎啊，它有一个音效，这个是用来判断它音效是否触发的啊，是否触发的。然后咱们把这个套出来，类型转换为 C 这个啊CHAOSWHEELED 这个啊，因为不转换为它，咱们不是调取不出来它的引擎转速嘛，对吧？咱们需要把它的引擎转速调取出来，CT ENG 调取出来，这是最大引擎转速啊，调取它当前引擎转速 CT ENT 这里啊，调取出它当前的引擎转速，当前的引擎转速和它当前的速度和当前的速度。那么通过当前引擎转速，咱们比如说它引擎转速已经大于1200，大于1200，就证明咱们现在转速已经起步了啊，它已经起来了。但是咱们这个位置就是向前移动的速度小于小于100，证明它没有动，或者说小于50啊，小于25都可以，看你来定啊，看你来定。那么通常情况下越小越好，就是你做的精准的话，就是越小越好。然后这里给它来个绝对值吧，ABS 绝对负电值，因为这个绝对负电值就是为了防止啊，它有时候它是负数，有时候负数。然后摁的布尔，这两个都达成的时候，对吧？这两个都达成的时候，这里哦，或者对，咱们给它标记一下，嗯，判断是否为烧胎达成条件啊。然后这里来一个分支，这里来一个分支，把这两个拉下来。这里
这里为什么连奥，一会儿告诉你们啊。然后这里呢，咱们用了一个分支，让它继续往后，是为了让它播放音效，对吧？让它播放音效。那么，先来序列吧，来序列，因为底下还有其他东西呢。序列，然后后面分支，这样。底下这个也是一个分支啊，这里这个分支是用来判断它是否产生轮胎效果的啊，然后上面这里是用来判断它是否有是否达成了烧胎的条件，播放烧胎音效。这里播放烧胎音效需要先生成音效2D，对吧？生成音效2D，然后咱们把这个烧胎音效加进来，这个烧胎音效给它提升为变量，再改个名字，烧胎音效。啊，之前我已经做过一遍测试了啊，就这样啊，直接把它瞪出来了啊，烧胎音效。然后咱们创建完变量之后呢，获取它，给它转化为 JIT，然后如果它无效的时候，哎，才让它生成烧胎音效，对吧？那么底下也是一样。那么如果它有效的时候，就让它停止，就让它停止，然后把烧胎音效清空，对吧？这样给它清空。就是它达成烧胎的时候，让它达成烧胎，但是没有播放烧胎音效的时候，让它播放。那么达成烧胎之后，已经不达成烧胎的时候，已经达成了播放烧胎音效，让它停止，对吧？让它停止，把这个往后拉。这里这个就是你烧胎也要有轮胎印儿，对吧？因为烧胎毕竟有磨轮胎轱辘嘛，轮胎也要有痕迹。达成烧胎，或者说你已经达成了这个漂移的这个要素啊，这里咱们也给它标记一下啊，获取判断判断汽车是否漂移啊，或者说汽车是否具有产生轮胎痕迹的速度啊，因为也需要达成一定速度之后才让它有痕迹啊，你不能说刚起步就刹车，你也让它有痕迹啊，那就不对了，对吧？然后咱们在这里获取骨骼的位置，这里也一样啊，用它啊，摆这个，用的也是这两个节点啊，把它拉下来，给这里加个点，咱们从底下拉过去，从底下拉过去，拉过去之后，如果它达成了之后，咱们就要生成在位置处生成贴花，对吧？在位置处生成贴花，把这个贴花选择咱们的轮胎印记的这个不叫了，叫车胎，我们起的名字叫什么？车胎印记啊，就让它产生这个贴花，对吧？然后同时在位置处看生成发射器。新版的话，你就用这里搜索的是生成系统啊，选择咱们的粒子烟雾，然后这里咱们找到它这个插槽，就是让它在这个轮胎的底下来生成，那把它分割，分割之后减，咱们之前设置的轮胎，它默认是在轮胎的骨骼的中心点，就是轮胎这个骨骼，咱们不是在这儿嘛，默认是在这儿生成的。那么在这儿生成的话呢，通常情况会盖到轱辘上啊，或者说你可以把这个汽车呢让它取消贴花也行啊。在这里我直接给它减30，因为咱们车轱辘不是有30吗？不是有30的高度吗？让它减30，连到这里啊，这个是位置啊。然后这个呢也一样，这个是位置啊，L 开头，这是位置啊。然后这里有一个旋转，旋转咱们也可以给它一个呃从生成创建旋转体，把它创建旋转体，旋转创建旋转体，然后它这个旋转呢，通常情况下它是反过来的，反过来咱们把它
不是这个啊，是这轴，把它90度，让它正过来，连到这里，这样它的两个还有这边啊，这样它的两个它这个方向都会变正。如果这个数值不对，咱们还可以再调，对吧？因为刚才我做测试啊，咱们不设置，它就是反的，不设置就反的。然后在这里咱们就可以对它进行输出，哎，然后咱们在这里面已经设置好了这些东西，对吧？咱们把它也整理一下，在这里，哎，来一个播放轮胎，播放，这里是播放烧胎音效，这里是产生轮胎刹车效果。那么这个，因为咱们这里只有一段儿，对吧？咱们需要让它持续触发，那之前我教过大家持续触发，咱们应该用以事件设置定时器，对吧？我们回到事件图表，这里来一个以事件设置定时器，然后啊0.01或者说0.001啊，具体看你自己。然后这里是自定义事件。轮胎效果生成，然后咱们把这个红拉出来之后放在这里，这里这个骨骼名字就是填咱们对应的车轮子的骨骼啊，车轮的骨骼。这里我之前设置的车轮名字是左前轮啊，左前轮，左后轮，对吧？右前轮，然后是右后轮啊。如果大家不知道，可以去咱们的骨骼网格体里面去看一下啊。然后这一个角度给它提升为变量，这个变量呢是方便咱们后面通过咱们其他车啊，每个车可能你希望在不同的角度产生这个漂移的效果，有的车可能你觉得它25度就产生了，有的车可能你觉得它10度就应该产生啊。这是漂移啊，不对，轮胎痕迹生成最小角度，然后咱们给它连上，这样给它连上，然后前面还需要一个东西来一个事件来触发它，对吧？再来一个自定义事件，添加自定义事件，这样触发轮胎痕迹，然后咱们让它在事件开始运行时就让它触发轮胎痕迹啊，这里直接给它加一个触发轮胎痕迹。事件开始运行时，让它触发轮胎痕迹。触发轮胎痕迹之后呢，咱们还要这样，它往后拉。在这里咱们需要，因为咱们设置一个轮胎最小角度和最大角度嘛，咱们把它这样30啊，然后这里来一个分支，因为咱们需要通过刹车来判断，是吧？通过刹车来判断，咱们在刹车这里给它创建一个变量，波尔变量啊，然后咱们新建一个变量，是否刹车，这样点击了刹车就是是，然后松开刹车就是否，对吧？松开刹车就是否，然后咱们回到底下这里，把刹车这里连到它，那么是刹车的时候，咱们就让它这里是0啊，就让它生成。不是刹车的时候，就是你只是拐弯了，它没有刹车，那拐弯要到达30度，最小要到达30度才能让它生成，哎，然后咱们这里还有一个刚才创建的啊，是否正在烧胎的一个变量，对吧？咱们把它啊，不是这样，咱们也给它来一个分支，来一个分支，这样直接连上。然后这个也需要持续的触发，那么咱们把它放在这里好了，放在这里。
给它这样，把它们往后拉，把这段给它拉下来，这段给它拉下来，然后给它连上，这里给它连上。然后如果你们这里没有正在烧胎，就让它开始，对吧？让它开始。啊，不对啊，是因为是让它开始啊，是让它开始。这里是让它开始，就是说它现在正在烧胎，烧胎就让它开始执行这里。然后，咱们可以在，那么如果前面咱们已经做了烧胎的判断，这里就不需要烧胎的判断了啊，这里就不需要烧胎判断了，因为咱们在事件图表已经做了烧胎判断了。那么如果它是烧胎的这个判断它是在烧胎，咱们就可以来进行轮胎印儿的然后咱们这个烧胎呢，咱还没有让它给它设置是否，对吧？咱们这样，咱们用方向来控制它啊。如果说它这里停止了，就是咱们松手了，松手点前了，咱们就要让它停止烧胎，对吧？停止烧胎啊，否，然后这里来一个烧胎的变量，哎，不对，是这样。如果它这里有效则停止，对吧？有效则停止，然后把这个变量设置为空，或者说无效也给它设置为空啊。因为有时候它可能会出现你没有就是说你之前设置为是了，然后它没有产生烧胎，然后你这里呢就是没有给它设置为空，咱们就会出现一些错误啊。就是说它有效无效，最后都要把它设置为空，只不过有效把它停止了啊，再设置为空，这里给它来一个啊，停止烧胎音效，对吧？停止烧胎音效，然后在试的时候，就是说它在正常移动的时候，咱们给它，嗯，咱们这样给它来一个，直接加在这里后面就行了，这里为是，就是说咱们正在移动的时候，就是点住前方向左右，这样吧，咱们把这个给它断开，这个左右呢，咱们单独让它来进行控制。点住前后的时候，让它可以进行烧胎，然后这里咱们给它序列，给它一个序列，然后通过序列这里给它蹬过来，这样。这样的话，就是咱们停车的时候也能控制方向盘的左右啊，停车的时候也能控制方向盘左右。然后只要咱们点击前了，就会让它可以执行烧胎，然后松开了就不让它执行烧胎了，就让它不能执行烧胎了。只要你松开前了，这里它就过不去了，过不去它就不能产生轮胎印了。一旦点击，它这里就能产生轮胎。你可以把它理解为，这个是否正在烧胎，你也可以理解为它是否可以产生轮胎印儿啊，你也可以这么理解。然后咱们看一下，检查一下还哪里有问题没有？嗯，咱们这样吧，咱们为了便于理解，直接把这个名字改成是否可以产生轮胎痕迹，这样是它才可以产生，否才不可以产生啊，不可以产生。然后进来看一眼，先看一眼啊。好，咱们来测试一下，现在是什么个情况啊？播放，然后好，咱们可以看到现在烟雾很大啊，卡死了，烟雾很大，卡死了。咱们把这里减小一点，
这个是它的缩放啊，变小一点让它。再来。好像烟雾的位置还是不太对，是吧？烟雾的位置还是不太对。好，咱们看一下哪里出现了问题。咱们把这个先给它关掉，先不让它转，是不是旋转这里出现了问题？这里减了一个-30，所以它的位置啊在地面上，地面之上生成，应该减30啊，减30。咱们再看一下。好，现在是在地面生成了，但是似乎生成的有点多，有点多啊。咱们在粒子这里生成的多啊，就会导致卡。咱们在粒子系统这里找到生成比率，把它改成1，改成1，不要让它生成那么多了啊！不要让它生成那么多，15有点多了，可能默认的1就挺好，应该。现在可以看到它可以产生烟雾，对吧？但是还是有点卡啊，还是有点卡。等会儿咱们再来看一下，可以产生烟雾，但是咱们的这个车胎的这个贴花并没有产生，咱们看一下什么情况啊？然后咱们贴花没有产生，是因为咱们这个缩放啊，刚才是0-0-0，我给调了一个7-8-8啊，这个比例比较好。然后这里有一个实现，就是说多长时间后，这里不写着吗？是在实现结束后销毁贴花组件啊，就是说咱们在我用这个返回弦的这个度数来用它多长时间后销毁啊？0即为无限生命周期，0就是不销毁啊。然后，然后我还对这个之所以烟雾卡呢，是因为咱们这个生成的频率啊太高了，我给调成0.01啊，0.01就好了，就不卡了。如果你觉得还卡的话，再小点0.1也行啊，其实0.1也行。就是生成频率越高呢，它这个需要的运算量越卡啊，0.01就比帧率还高了，就卡了啊。然后，咱们现在可以再来看一下啊，我还对这个发射器呢进行了一个微调，就是我把这里有一个这个生成的这个改成了60，然后其他的改成了1啊，然后其他的就没有调什么东西了。有一个速度啊，速度我改成了50、50、50，然后初始大小这里啊，你们可以对着我这个来修改一下，对着我这个来修改一下啊。然后还有一个这个我把生命内颜色我把这个索引1改成了1-0-0，上面是0.0.4啊，这个上面没有动。然后这里你们可以看一下啊，我刚才就是随便调了，看看哪个效果比较好。你们可以自己调一下啊，然后咱们看一下现在的效果啊，现在漂移啊，然后0.1呢，你感觉有点太小了，对吧？它接不上，所以刚才我改成了0.01，改成了0.01，为了让它这个印儿呢能够尽可能的接上它。现在就接上了是吧？现在就接上了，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个烟雾也刚刚好啊。然后它这个消失呢，是在你这个视角的这种感觉。然后还有烧胎的功能啊，烧胎的功能，咱们可以看一下。烧胎需要你顶住一个东西，看到吧？那你松手，它就不烧了。然后你需要底部有点速度，有点速度它才能转得起来这个轱辘，不然扭矩不够。
看到吧？你直接点的话，它扭矩不够，转不起来。你如果想让它直接点也转起来的话，你就把这里的扭矩给它拉大，给它拉大，拉大之后就转起来了。比如说给它2000，改成2000，它就转起来了。应该，我们看一下，看了吧？扭矩大代表车啊有马力，马力越大它就能转起来，看到吧？那地上也有这黑印儿啊。然后包括咱们这种直接转，这个转的幅度过大，看到吗？我现在没有拍空格啊，就能出现这种感觉，看到吧？那具体来看咱们自己啊，看咱们自己啊，现在转的够大，然后咱们刚才这里转的够大，但是它这里我之前那个打滑就是在这里，比如说它转的够大，这种就会让它出现这种打滑的这种声音啊。然后来咱们后面把打滑的这一块给它补齐一下，把打滑的这一块给它补齐一下。然后咱们在这里回到轮胎印这里，咱们把它后面这里先给它断开，这里来一个序列，然后啊从上面这里来一个输出，底下这里呢给它做一个打滑的这个音效的产生啊，打滑音效产生，然后来一个分支。打滑呢，首先咱们需要判断咱们这个最后它也出现最小角度是否，就是说它等于，现在之前咱们设的是多少？是30是吗？20啊，20，然后我给这里改成20啊，把这里等于20的时候摁的和这个啊，就是它现在不是烧胎吗？和 not 布尔和不等于，怎么连前头来了？怎么转了一圈儿啊？这样啊，这样把它连过来，和不等于烧胎的时候 ，not 就是不等于啊，然后 not 这是不等于，把这个给它调整一下，这样点住左键啊，选出一个点，点到左键，它就拉过去了。它等于20角度，但是不等于烧胎啊，不对，不等于就是触发烧胎这个条件啊，说明它现在是正在往前跑的，对吧？正在往前跑的时候，那往前跑的时候，咱们给它生成音效2D 已附加，生成音效2D 已附加，把这个生成的音效附加到咱们的谷歌网格体上，生成打滑，侧滑，对，生成这个音效，然后把它提升为变量，然后这里是侧滑音效，然后咱们还是跟之前一样，把它呢进行一个又填错了，把它进行一个是否有效的一个判断啊，是否有效的判断。如果说它无效，哎，则生成这个侧滑的这个音效；如果有效，有效就不用管了，有效就不用管了，对吧？然后咱们这里给它打个组啊，侧滑音效，侧滑音效，把这个往后拉一点。啊，然后咱们还需要在侧滑音效的这个，咱们之前做的文件里把这个重载衰减打开啊，重载衰减打开，这个是我之前已经打开过的了啊，因为咱们之前做的这个引擎的这个声音，不就是因为重载这个没有打开，所以它没有声效嘛？咱们打开，现在打开之后，咱们可以看一下，看到了吧？是可以的，对吧？可以的。然后包括咱们移停啊，看到吧？这种烧胎的这种感觉
然后按住漂移，按住松手啊，就出现了。然后还有然后还有打滑的这种音效烧胎的功能。然后这个打滑呢，打滑这个音效咱们可以做一下处理。现在它，这里是不满足的时候，对吧？不满足的时候，就是说它现在符合打滑的这个条件了，符合打滑的条件，咱们给它播放打滑的音效。那么如果它不符合打滑条件，咱们给它这个复制下来不符合打滑条件，如果有，咱们给它停止，对吧？停止播放没叫你小爱，咱们再来看一下。看到吧？我只要一松手，它立马就停了这个打滑的音效。就是不符合的情况下会立刻停符合的时候还是会播放的。就只要让它不符合这个打滑的音效，它打滑的时候就会立马停止。或者你如果想让它松手之后立刻停止，你也可以像我之前在做这个，咱们烧胎这里可以给它加一个，把这个松手之后咱们给它停止，可以给它加一个序列。因为打滑这个音效，说实话比较刺耳如果你们不喜欢，可以不加，然后还有把它设为空设为空。烧胎这个也可以给它做一个设为空。烧胎这个给它设为空也可以。好，咱们再编译保存一下，再来看一下现在。我一松手，立马这个就不打滑了，就没有打滑的音效了。看到吧，立马就没有打滑的音效了。然后这样是有的，我只要一松手就没有。看到吧，一松手就没有。好吧，现在这就是一个比较完美的一个汽车的一个轮胎的一个特效了好，那么这节课就到这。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点赞、投币、收藏您的3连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那么非常感谢您的观看，咱们下期再见。